为了照顾蹛病母亲，十年前返乡进乡吃难的青龙李静玲，克服种种困难，在玻璃顶成功栽种乡吃难，并将栽种技术分享给农民朋友。希望这种全世界第二季的香料会当造福农民，甚至传领台湾朝向国际化。伊嘛因此伫今年得到农委会评选为百大青龙，现在就带观众朋友做伙来了解。芳草口味的冰淇淋、鸡卵糕等甜品，大家拢捌食过，但是有真侪拢唔是天然的。玻璃顶青龙味精林所开的店，和大家食到天然芳草制作的火龙糕冰，天然的就是无同款。就是很清爽，然后吃的不会觉得就不会腻啦，你可以一直吃一直吃，对，很适合夏天的味道。这是香草的，然后香草就是很绵密，然后就是甜甜的，就是很适合夏天的时候来吃这样。为了要制作符合国际水准的芳草原料，米正林前往产地，包括非洲的马达加斯加、印尼、墨西哥，研究栽种甲加工，前前后后差不多十年的时间，才有现在的成就。获得百大青龙的殊荣，其实我觉得这是时间的累积啦，因为我在从事这个香荚兰已经11、12年了。那最早是套盖厂寄转的农民，第一批的寄转农民。那后面因为自己在种植3年之后有了成果，那后面又发酵4年的时间失败，才到国外去做参访。那参访之后呢，回来台湾才开始做正确。那我们之后又花3年的时间跟厂商一同开发这香草发酵机。一般所说的芳草，就是用香荚兰生出来的香草荚，外观看起来像长长的豆芽果实。经过八度天数，大约6个月时间，加工制成的芳料，1公斤市价20000元。做不对的味道，它是真的没有钱；然后做正确的味道的话，它1公斤就有价值20000块。所以，对，它是高经济价值的农作物，可是它的know how 太多了。种香荚兰哦，当然第一个时间是问题，然后后面肥培管理也是问题，然后到后面的香草什么时间点应该要采收，然后再到怎么去做香草的发酵，长达6个月的时间，我觉得这都是问题。伊愿意将栽种技术分享给农民朋友，因此今年得到农委会评选为全国百大青龙，值得大家来肯定。那当然也是他这么多年的一个经验，让他的这个经验累积之后，他的东西交到这个需要的人的手上的时候呢，通常呢会得到非常多人的这个青睐。好，那现在很高兴，就是说郑玲他也很愿意把他的这些心得，好，他整个对于这个发酵方面的一些经验跟大家来做一些分享。好，目前台湾有200多人将属香荚兰的栽种加工。米正林希望台湾成为香草荚的主要生产国家，带领台湾这项产业迈向国际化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